我们在这个路上大家都非常努力，我们也希望说啊，把台湾的科技力、软实力呢，发挥到淋漓尽致，能够让台湾站上国际的舞台。那我们今天所有在自己岗位的所长，大家不断的打造这个城市，让这个城市发光，这是我们念兹在兹最重要的人的使命。在全球那个积极的去落实工业 4.0 的时候啊，智慧化已经成为全球的趋势。在这种状况之下啊，我们国家应该要结合产官学用研各界的力量，将城市打造为智慧城市，将国家打造为智慧国家。智慧城市之所以重要啊，反映在三个面向。那第一点就是说，在智慧城市里面可以提供个人智慧化的生活、智慧家庭，然后智慧工厂，甚至工业制业智慧化，或者是智慧教育、智慧防灾、智慧交通、智慧物流。当然就智慧城市一层就有机会啊迈向智慧国家。副总有特别强调，就是说跨县市的这个部分怎么样去做一些整合。所以我们在第二阶段的这个亚洲矽谷的计划的推动，各县市成功的推广到这个全台湾，那甚至于到海外去。在场域的发展过程中，我觉得很重要一个成功的因素是中央跟地方的合作，也就是伙伴关系的合作。我想今天的这个智慧城市的一个这个论坛，它展现出来就是中央地方的合作。那当然很重要就是公司的一个伙伴关系的建构。那这里一个伙伴关系建构的平台，就是我们今天这样的一个财讯六年来一直推动的这样的一个智慧城市的一个论坛这个平台，来创造这么多的一个智慧城市发展的一个构想跟机会。非常感谢我们财讯还有非凡电视台能够持续的办理这个举办这个智慧城市论坛，能够让不管在台湾的北部、南部、东部、西部，都能因为科技的普及，因为智慧这个治理的应用，能够拉近城乡的距离，能够增加能源使用的效率，能够让民众过得更好。这个我们青埔是一个示范场域，那其中有一项是我们无人自驾车的运行的范围，我们把它称之为 ART。 好，这个阶段是以这个半开放场域来做运行，那接着会在青埔的三个捷运站配合附近的地区做运行。技嘉简易关怀中心是新北市第一个成立，那他们那个陈时中部长来看看过以后就推广，那当然那时候的这个因为慢流的问题，所以定位都不是很清楚。后来我就教他们一件很简单的，每个进来的叫他加 LINE 视讯打开，他的背影在哪里就知道了啊，然后警察去看也可以看得到，所以其实可以靠很多来把它监控起来。然后最后一个，我们有一个电子栅栏的 APP 在里面，那当这个手机超出这个范围的时候，就会产生警讯哈，然后这个民政或者是这个里长或者警察就会去关心这件事情。然后过年的第一天就交给疾管单位，他们就分送给这个居家防疫的人使用哈。